我从未想过夜晚的上海温室花园竟然可以如此震撼，仿佛踏入了一片与世隔绝的梦幻仙境。在这里，现实与幻想交织，仿佛在等待世人的探索。自7月26日起，上海温室花园震撼开启夜场模式，星辉与灯光嵌编织出奇幻魔法，瀑布在霓虹中流淌，汇就成一幅令人陶醉的璀璨画卷。在雾气缭绕的雨林间尽情嬉戏，穿梭于云上森林的神秘幽静，每一段小路都暗藏着不期而遇的惊喜和绚烂，让夜晚的奇遇触手可及。夜游开启后，晚上7点即可入园，沉浸在这片绿意盎然的梦幻美景中，感受大自然在夜色中的勃勃生机和诗意。更重要的是，现在提前购票前1万名在晚上7点后入园的幸运游客，还可获赠罗丹艺术中心的免费门票，把握这份限量礼遇，开启一场艺术与自然的双重盛宴。